咚咚咚咚咚咚。好了，我们上课了，上课。哎，帮我把那个。我们今天课很简单，有些朋友应该甚至之前就有听过哈。我们甚至上的是斜率，因为我们已经把高一上的所有课程，哎，冷静，我们高一上的所有课程基本上已经全部上完。如果你暑假之前那个先修课有来听的朋友，我们的支线语言其实也上过了。我们一开始是先上点，再上线，再上线跟圆之间的关系，应该啦。那我们今天因为课刚刚的关系，我们还是会上直线语言，好不好？那如果你有听过，就不要 say sorry 啊，我们还是会补充一些题目哈，好不好？刚才那小考，我忘记了，我把解答给你们哈。它有一些比较进阶的题目哦，可是大部分讲义上应该都找得到类题，好不好？那我详解在这边看一下。爸爸。好，再说一次哈，今天胖子没有来，他要跟他爸爸妈妈去玩，所以现在只剩我。那是他，不要想到这个，那是他啊，那是姐姐的姐姐吧？怎么了？哦，你真的很想知道我屁股怎么睡？我跟你讲，炎炎夏日，大家注意，如果骑车的朋友，现在大家都骑车嘛，对。他被轮胎。我跟你讲，大家都骑车的朋友，真要小心。他那个机车的那个坐垫很烫，我当初就是觉得没有怎么样，我到下去，我听到那个声音，我想说干完蛋了，是烧伤，我就很烫嘛。那可是大部分人就是忍一下，就想说忍一下就算了。我就是那个忍一下就算了，就隔天早上起来，我发现大腿内侧以至于屁股后面全部都是烫伤。我现在走路就这样，我是真的特别看到，真的很痛。你尤其是洗澡的时候，你自己想看，烫伤碰到水。就有种灼热感，我整个就烧起来，就完全没有办法碰，就拿着那个，这个应该不用讲，就拿一个脸盆，然后遮住，然后这样洗，很可怜，真的很可怜。好，这是以后烫伤的故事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现在来看那个直线语言哈，我们先从斜率，我们先从斜率开始讲起，好不好？来哦，首先我们要讲直线斜率，什么叫斜率？其实很简单，我们用中文的白话稍微描述一下，斜率指的就是它的倾斜程度，所以直线斜率就是指直线的倾斜程度。来，抄抄嘛，直线倾，哎呦，倾这个字真的难写。这个哦，会，倾斜程度哈，倾斜程度。举个例子，假如今天你在爬十八尖山，然后往前看，看到一个陡坡，非常非常陡，非常非常陡，你敢爬上去吗？屁嘞，敢爬？这样子我们还敢爬？所以哈，这种像这种倾斜程度的问题哈，看它的夹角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以后我们会用三角函数来定义。那现在哈，单纯的话，就是看它上升跟它的铅锤的部分的比例，我们就可以知道这个坡的倾斜程度，可以吗？举个例子，如果今天坡倾斜程度到这么宽，那基本上你应该是不敢往上爬了，对不对？应该也爬不太上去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担心就是，要考虑这个倾斜程度。那我们倾斜程度怎么定义呢？很简单，假设我画一条直线，我把它画一下，我们叫倾斜，一条直线。然后呢，我们把直线上面随意找两点，任意两点都可以 ，S 1 Y 1然后 S 2 Y 2那要定义它的倾斜程度很简单，我们用比值来描述。怎么用比值来描述？我们利用铅锤跟水平的比值来描述。来，这个是它水平的值，水平。这是它铅锤的值哈，铅锤。我们的斜率哈，就定义叫水平分之铅值。用它的比值来描述，那很简单吧？你如果要算它水平，很明显是 x 的位移，所以就是 x 2减 s 1，然后铅锤就是 y 2减 y 1哦 ，s 2减 x 1 y 2减 y 1可以吗？这个就叫斜率。那知道斜率呢？你还要知道另外一个小东西哦，就是什么？只要在同一条直线上，它的倾斜程度全部都是一样的。怎么解释？很简单，想想看哦。
如果今天我画一个比较小的三角形，我们一样是取它的水平分之铅值。那根据你以前国中学的吧，相似三角形这两个一定相似嘛？相似三角形它的边比关系是不是会成比例？可以接受。所以水平分之铅值跟这个的水平分之铅值是不是一样的？可以吗？所以得到一个事情呢，就是什么？直线上的斜率一定都相同，不论你取任意哪两点哦。那斜率英文就叫 slope 哦，直线的斜率哦，皆相同哦。好不好？这边都还蛮简单的哦，就这样。那现在我们就来算一下哦，有几个斜率哦，几个斜率。基本上斜率有四个大方向哦，哪四个我们画一下？要么从左下到右上，要么从左上到右下，要么就是水平嘛，直接一个直线水平线。那最后一种画在这里，第四种就是我们的铅垂线。啊，这个讲义没有，等大家要知道自己写一下。那我们找一个这样子倾斜角度的话，我们用数据算一下，看它的斜率大概是什么样哈。像这样子的话，可能是一，对不对？一一，然后往右一往上一，我们就叫二二好了。我们任意取点，然后去观察一下。那根据哈水平分之铅值哈，所以它的斜率，我们通常斜率是用 n 来表示哈。来，它的斜率就是二减一 x 减 x y 减 y， 二减一分之二减一，很明显叫一嘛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大于零？所以斜率大于零，你会发现它的方向就是左上，左下到右上，可以吗？好，来右边这个呢？哪里呢？啊，一样好了，来举一下。这里呢，我们叫一好了。那往右一往下一，应该会跑到多少？往右一应该是二零吧？好，二零，可以吗？那我们一样算它的斜率，就叫 s 减 s 分之 y 减 y， 二减一分之零减一。注意零减一，注意方向哦。你从哪一个开始减，你要 y 也跟着哪个方向开始减，可以吗？你不要反过来哈。那变成了一分之负一，也就是负一。小于零，所以得知另外一件事情是什么？左上到右下斜率通常就是负的，可以接受。好，好，来再来，水平线哦，水平线，那我用红色写好了。来，水平线，我们水平上找两点哦，像一零，二零，好来，它的斜率一样哦 ，s 减 s y 减 y， 二减一分之零减零，很明显吧？就是零，可以吗？所以水平线倾斜程度就是零，斜率是零，基本上没有起伏哦，就这么简单。啊，最后一个铅垂线，二零跟二，哎呦，我要取个高一点的，二二跟二一好了，来二二跟二一，那你会发现哦，这个基本上不太能描述，为什么？因为它的 s 减 s 很奇怪，叫二减二分之二减一，这一个是不是斜率的地方分母为零呢？可以吗？所以分母不能为零，那怎么办？就是不存在哦，可以吗？那你帮我写一下，我把这四个稍微画一下。是真的痛，我跟你讲，你们真的要小心。我这样子受伤已经是第二次了。我跟你讲，我以前都不在意，我曾经有一次很严重，而且很尴尬。就是有一次真的很痛，我是整个烫到，连某个地方都烫到，很痛。我就脱光衣服，然后吹冷气对着吹。然后有一天我爸妈直接开门，他以为我在用什么很奇怪的宗教仪式，他会把我关上。是真的会痛，大家不要笑，真的要跟家人说，很痛。你会发现有些机车的那个屁股坐垫，它会有那种网格嘛，对不对？那个好像会那个会比较防晒，对不对？就是比较不会烫，那是骗人。它只会让你会有那种纹路，哦，没有比较不会烫，还是很烫。真的是很烦哦，可以吗？这个还蛮简单的哈，等一下我们来做一个，哎，我们来先做一个题目好了，来先带你算一下斜率，要不然都我再算啊。来，你看一下右边的范例一啊，你会写你就直接写喽，哦，不要等我。水平分之铅值 s 减 s y 减 y 哈。两点球斜率，哎，这个有比较好
金的名字叫 MAB 哈，就代表哎，我们把 AB 这条线拿来求斜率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当然，如果你要描述直线，可以在这里画个双箭号哈。那接下来就是轻松的运算。注意哦，你可以直接从 A 减 B， 你可以从 B 减 A， 只要次序一样就不会有正负的问题。好，来，我们用 A 减掉了，负一减负三，哦，负负会得正，然后二减负二减负，可以吗？所以稍微算一下，这个是二嘛，这个是七，所以答案二等于七，可以接受，哦，就这么简单，好不好？你自己算一下，哦，自己算看。那我要把图稍微画一下来跟你说，哎，它真的是正。也是左下到右上，来怎么看呢？很简单嘛，你就稍微画一下，负一二大概在这边啊，负一二，负三，负五是不是大概在下面？可以吗？所以你会发现，哎，如果把这两点哦 A B 连接起来，哎，它确实是一个左下到右上的上升图形，好，可以吗？来，等你一下，我们把这四题算一下。兴奋啦，很高，有啦有啦。你们现在辅导课是几号？辅导课是，哎，没有辅导课啊。辅导课不是就一个礼拜以内，有吗？没辅导课吧？就是衔接课。哦，啊对，那就是辅导课。我记得不是三天左右吗？很少。现在训练不帅哦，在那边吹冷气，然后看看人家耍白痴不帅哦。那种不是说看人家眼角就啊，你们学弟妹就是那个不算哦。那个就是一群人，然后像个白痴一样坐在那边吹冷气，不知道干嘛。那大部分衔接课程应该都三天以内吧？那蛮奇怪的哦，真的是蛮奇怪。我们以前都没有这样，我们以前只会发暑假作业，然后叫你说，哎，不去写，然后我们下次要考，就会这样。他懒得管你怎么学的哦，他是想知道你会不会考哈。对啊，我们以前主动很残忍，就一直发暑假作业。记得他发了一个暑假作业叫那个 Miserable 悲惨世界，啊，你们有看吗？还是你们都看哈利波特？应该不会吧？我跟你讲，那悲惨世界我当初看真的很悲惨，因为我完全不知道他是写什么东西。他就是一个小说，可是完全看不懂，我真的看不懂。我后来建议直接去看中文版，看完中文版之后把单词背起来，你就知道他的剧情，然后你又知道要选哪单词，其实就够了。我后来就是这样。好，这是提供给英文不好的朋友哈。来 ，NC2 算一下多少？好简单哦，这些了。来，二减一，然后负二减三，是不是叫负五？可以吗？哦，好吧，你去画图也是一个左上升到右下降。好，我要直接写给你点。来，第三小题哈，三小算一下。嗯 ，n 倍的什么 n 倍？来，斜率 mn。哦，两点相减哦，所以是一减负二，然后四减四，是不是刚好是零？对不对？所以发现一个小细节，就是什么？当你发现它的 y 坐标一样的时候，根本就是什么？它们必通过一条水平线，叫 y 等于四，对不对？水平线的斜率是零哦，所以其实你也可以不用算。那最后一个第四题，你们用看也知道啊。因为它们的 s 值都是负二，所以它并为铅垂线，所以斜率不存在哦，就直接写不存在就可以了 ，OK 吗？那这边哦，蒋毅很贴心哦，来我们看回来左边的那个图哦，它这里有画一个斜率图哦，它画了很多斜率哦，那我希望你再重画一个，因为我觉得它只是提到一点哦，但是我觉得它画的图我不喜欢。来，我们画几个直线给你看，第一个，假如斜率是这样子的，再来第二个。第三个，你们没有颜色了，这样子，然后再来一个斜率，这样子的。好，来，我就用这几个颜色来看，你看它是长什么样子哦。我跟你讲，哪一条斜率最小，哪一条斜率最大，我们可以直接从它的右半部去做判别就可以了。哦，右半部去判别。刚刚讲啊，红色的这一个是不是左下？左下到右上，可以吗？它的斜率是正大于零，而且我跟你讲，它的数值会最大，它是由小到大就这样做排序，可以吗？为什么呢？来，你看橘色这边，橘色这个斜率很明显是左上。
上升到右下降，是不是负的？可以吗？所以它刚好是由小到大，你看黑色部分是零吗？可以接受？可以吗？它会越来越倾斜，直到有一天它可能跑到了什么歪轴，那就斜率就不存在，因为无限大，我们就把它当成不存在，可以接受？哦，就这样，你补这个图哦，由小到大。所以以后你看图后，还记得上次课在上什么吗？大家分数不等式还记得吗？它不是有一个击穿偶空的图形？啊，随便，好，只要大概一下，只要我们去做判图哦，做判图，我们基本上都是看它的右边，看它的右边哦，像这个可以判断斜率，那这种击穿偶空的都是不等式哦，我们看右边就可以知道它的领导系数的正负，也都是看右侧嘛，好不好？养成这个习惯，看右边就对了，好。来，如果这一题哦没有问题，我们要往后咯，往后咯。那补充一个好了，补充一个。你们国中那个时候是不是有讲过，如果两条直线平行，则它的 x y 系数会成比例？哎，有听过吧？有 ，yes， 有，我们之前有讲。那我们可以用斜率来理解吗？我随便出个两个数字。两条直线平行哈，叫 AY， 然后叫 A 加三，然后另外一条直线叫这个叫 L1 哦，这个叫 L2， 哎，你要抄一下哦，这个讲一下没有，这个是一百的，然后 A 加二哦，这个已经够了，好像写 A 加二好像可以，我用 A 加二 ，A 然后。x 加 a 加二倍的 y， 然后减二倍，然后跟你说 l1 平行 l2， 然后想请问你哈，则 a 是多少？可以吗？啊，这个在讲什么东西？这个我是想要跟你说一个概念哦，就是两平行线的斜率一定会相等，这很简单，怎么看嘞？看哦，你看它的斜率。哎呀，你都画平行都画好丑。两条平行线，它的斜率哈，你去画个三角形出来，哦，找到做垂直，哦 ，L1 L2， 那你会发现，因为这两条线平行的关系，所以这是不是同位角会相等？可以吗？所以下面的三角形跟上面的三角形一定是相似性。既然是相似的话，它的斜率一定是怎样？是一样的哈。M1 等于 M2， 可以吗？那接下来就用你国中的算法哦，成比例 ，S 系数跟 Y 系数成比例就可以求 A 了，好不好？你可以自己求，好，就不讲。好，来，如果例一这边没有什么问题哈，我们讲一下这个例二，好，来搬到122页，好。我觉得我等下下课可能会去 7-11 买一个冰袋，然后放在下面，反正应该无聊，应该是无聊。那种烧起来的。来，例二，看到右边这个五角形，来，然后问你斜率的大小判断，哎，这很简单嘛，我们就直接看它的右半边就可以了 ，OK 吗？来，你自己写一下，好不好？例二，好，
这一个来，我把它延长。这个很明显，是不是由小到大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比较小嘛，可以吗？那再来呢，你把它延长，看它右半边，它是比较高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所以这一条比较大。那再来把它延长，这一条跟这一条，哪一条比较倾斜，比较往下？很明显应该是 N 四，可以接受吗？可以接受吗？那同样道理哦，其实你都把它延长，全部一次看它的右半边。这一个应该是最大哦 ，M1 最大。再来呢，是不是这一个排第二组 ？M3。最后，小心有没有忘记这一条 M5 哦？它是水平线，大于水平 M5。再来 ，M2 跟 M4 都是什么？都是负的，但是它倾斜的比较没那么倾斜，对不对？所以它负的比较少，这个负的比较多，所以是大于 M2， 大于我们的 M4， 可以吗？来找答案。答案是。答案哦，有了有了，三五四二二四，所以答案我们选一哦，可以吗？哦，蛮简单的，因为前面真的很轻松哦，真的很可爱。来，再来例题三，三点共线哦，三点共线跟我们刚刚平行线的那个讲法很像哦。三点共线指的就是什么？三个点在一条线上，所以它有一个东西一定会一样，就是它的斜率哦。来讲述一下，很简单。来，这是一条线，可以吗？上面有三点叫 A、B、C， 哦，好吧，随意 A、B、C。那刚才哦已经讲过了，就是斜率可以任两点求斜率。那既然都在同一条直线上，而且又有说过同一条直线上斜率必定相同哦，不论你是取 BC 或是你是取 AC， 这两个啥大平哦，是不是一定相似？可以接受？相似斜率一定一样了，因为它的边比关系都是一样的哦。那我们就来斜，来，所以我们可以这样写哦 ，M 类的 AB 跟我们的 BC 斜率相同，可以吗？你也可以写 AC 啊，都可以，反正只要找出一个关键的那个式子来写就可以了。那 MAB， 那我们写一下啊 ，MAB 就是六减四，六减七啊，六减。好，等于什么呢？看一下，等于四减二，四减二，七减 k。来，你稍微教他相乘一下，好，好不好？自己算，啊，懂一下哈。二分之七减 k。哎，这个二二还可以约掉，太漂亮了。所以 k 就是 k 就是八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哎，可以约要先约哦，不约儿童，只约大人，好不好？先约哦。来，这斜率只是一个小小的工具啦，哦，让你去看它的那个倾斜程度以外，然后把它变成一个数值，数值化之后会比较好比较哦。然后甚至可以用斜率去描述直线，我们大家接下来就会讲哦。我们这边。帮你多写一题，我刚看了题很酷炫，我想给你看一下，好不好？来，你看一下，帮我补充一下哦。找到123页的地方，空白处补一下哈。他说有一个函数 f of x 是2000x 加89，哦，是一个看起来不是很亲切的函数哈。然后呢，想问你哈 ，f 366减掉 f of 356，最后除以100是多少？来，想想看。好，这边老师要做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又在打牌啊！他什么了？他为什么讲在？又要打牌。主要科技老大。你这很糟糕耶，都打牌。来，怎么样？看这个有没有什么感觉？有没有？有没有似曾相识的感觉？有没有？如果有，蛮奇怪的哦，应该是比较少看到。这个其实有一个东西跟它长得很像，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斜率。看一下哦，有没有相减？相减再除以某一个数字，这是不是也是相减，然后再除以某个数字的感觉？对不对？我们可以看有没有办法把它跟斜率扯上关系。再加上看你这个 f of 多少？其实就是你的 y 值嘛，那不就 y 减 y， 懂我在讲什么吗？
如果下面可以弄出一个 S M S， 那不就结束了吗？哦，这里我要强调，千千万万，千千万万不要学成功三角，把366带进去，加89之后减掉，哦，很难算，哦，除非你天资聪颖嘛，你可以试试看，好不好？那为什么跟斜率有关？首先，你看这个 F X， 它是不是就是一个直线？可以吗？它就是它的直线。那它的斜率，啊，完蛋了，我还没讲点斜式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们斜率暂时不知道。那你等一下，我等一下再回来讲好了。这个其实就是算它的斜率哈。那我等一下再来讲哈，因为我应该先讲下面点斜式，你应该会比较有感觉哈。好，那我们先介绍直线方程式，不好意思，好，我们先介绍直线方程式。我们从点斜式，还有一些斜截式那边，我们先帮各位做说明哈，在123页下方哈。首先，什么叫点斜式呢？顾名思义哦，它应该要有一个点跟一个斜率，我们就可以试着去把它描出哦，直线方程式、点斜式。为什么？来思考一下，在平面上哦，给你一个点点，然后跟你讲它的斜率，跟一条线的斜率，那基本上这条直线通过你，它倾斜程度是不是固定的？所以直线是不是也固定的？可以吗？哦，所以还蛮好想象的。那怎么描述？很简单哦，来我们写一下哦。首先根据那个斜率的定义，我们可以知道。S 减 X， 那是 Y 减 Y， 可以吗？是不是它斜率定义？可以吗？那我们现在哈，假如这个点叫 S 零 Y 零哈，然后我们刻意把它斜率用另外一个 S Y 来辅助描述哈。接下来我把 S 减 X 零移项上去，你看哦，这变成了 S 减 X 零。哦，写反过来好了，来。变成 y 减 y 零等于 n 倍的 x 减 x 零，可以吗？这什么意思？来看哦，这个就是你所谓的斜率嘛，可以吗？那再来呢，你的点在哪里？这个是不是就是你所谓的避过的那个点？可以吗？就是我们题目给你的点。所以只要今天有点有斜率，你就可以试图去描述。这样写不明白，我们举个例子哦。假如今天跟你说，欸，有一条直线方程式，它的斜率叫做2，那它一定通过一个点，过 P 点好了，来，我们叫它12。那如何描述它的直线方程式？直接写哦 ，B 过12，所以 y 减掉一代表 y 用一代的时候它会变零哈，然后 na 就叫2 x 减2。可以吗？这样我们就可以用点斜式描述。这个是斜率，它的哎，我写错了哦，这是 x， 不好意思，应该是21才对。来，这里是2嘛，这是1，它过点叫12，可以吗？你想看哦，当你的 P 点坐标 S 用1代 Y 用2代，0等于0，是不是一定符合方程式，对吧？所以它一定通过一个点叫做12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这个就叫点斜式，有点避过点，有斜率。啊，我们就可以写出来了，可以吗？哦，就这样。来，我们再写一个。那假如今天它的斜率是1/2负的，哦，1/2，那过什么点？过 Q 点 ，Q 点坐标叫-1/2。来，你写写看，它的点斜式是多少？来试试看。减掉负二变 y 加二，那这边变成 x 加一。检查一下，
当 S 用负一做代入，用负二做代入的时候，是不是刚好零等于零？可以吗？所以它必定通过这个点，因为它符合方程式，所以在对抗直线方程式上。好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来，这就是我们的连接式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接一下，我们一下那个什么斜截式。那斜截式，哎，好像以前就学过了哈，对不对 ？Y 等于 AX 加 B， 有印象吗？哦，斜截式，我想想看，斜截式。那这里的斜截式其实是你们以前学的哈 ，Y 等于 AX 加 B。只是没有人跟你讲，这里的那个 a 其实就是你的什么，恰巧为你的斜率哦，恰巧为你的斜率。它这边应该有一个证明的图才对，我看一下啊。他说通过0 b， 怎么确定它通过0 b？ 很简单嘛，当你 s 用0代，你就会发现那它的 y 数就是 b， 可以吗？来，我们把图画出来哈，零 b， 假如它的 b 是正的，好了 ，s 用0代 ，y 的地方是 b。可以吗？好，在这边零 b， 它有化斜截吗？它有化斜截吗？有，好吧，那这叫证明了。那为什么这个叫截式呢？我们讲一下。首先，这个里其实就是它的斜率啊，但当然这个需要说明。那这个截是什么？截指的就是你的截距。你们还记得截距的定义是什么吗？截距的定义是什么？你们还记得吗？假如2s 减 y 等于零，它的 s 截距跟 y 截距就是分别哦 s 代零 y 代零所得到的数字。举个例子哦，当你这里的 x 啊 q， 这太简单了，换一个加三好等于零。当你的这里的 s 用零代 y 是三，对不对？可以吗 ？s 用零代 y 是三 ，s 用零代 y 是三，则这一个就是你的截距。什么的截距？与谁的截距？是不是与 y 截出来的距离？可以吗？就叫 y 截距，就是三，可以接受，可以接受。那刚才的这一个也一样哦。当你 s 用零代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得到零 b？ 可以吗？所以这个就是你的截距，懂我意思？所以它是说有截距又有斜率所描述出来的式子，叫 y 等于 x 加 b。那你们知道这个为什么是斜率吗？其实以前有证明过。要证明，好，来，我们先听到这里哈，等一下我证明给你看，然后你先接受这个是斜率哈，这是斜率。等一下我会用一般式来证明这件事情哦。那如果这是斜率，你看 y 就是指它的 y 截距，那我们就可以用 y 等于 x 加 b 来描述直线方程式。我们以前哦常常会通过什么一二过 a 点，然后 b 点三四，是利用 y 等于 x 加 b， 然后把它代入去做证明，可以接受吗？可以接受吗？把它代入求 a 求 b， 是不是就可以描述直线方程式？所以这也是一个方法。那你看一下我刚刚上面补充这一题哈，这一个的写法是相当于 s 用0代 y 会得到 89， 对不对？就是它的 y 截距 89， 所以它也是斜截式，哦，它也是斜截式。我把 f of x 写成 y， 它是斜截式。那这一个2000指的是不是就是它的什么斜率？可以接受？2000就是它的斜率。可以吗？哦，我要证明，然后回过头来再证明哈。那我利用斜截式先写哦。如何利用 f 366跟 f 356去写出这个式子？很简单，如果知道它是斜率哈，看我就刻意写成这样 ：f 366减掉 f 355，哎是356，我写错了，去356，这个是不是相当于它的 y 值 s 用366代？那如果今天它的分母叫366减掉356，是不是就是 s 减 x y 减 y？ 可以吗 ？s 减 x y 减 y， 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就是你的斜率啊，可以吗？所以这个就叫2000。那稍微算一下哈，下方的分母算出来是不是叫10？看哦，这个东西除以10叫2000，那请问除以100是多少？就叫200，可以接受吗？哦，来写一下。所以所求哈 ，f of 366减掉 f of 356除以100，就是所谓的200哦。按照下。
到这边我受不了了，我要休息，不然你可能会看到我在那边一直摇晃，不知道在干嘛。我们休息一下，我们休息一下。我觉得我的屁股快炸裂了，好不好？啊，如果等一下你的那个多项性的小考，哦，就是刚那一张，如果你有问题，哦，通常指向有两种可能性：第一，就是你回答错题可能没有做，或者你上课没有听嘛，那当然上次没有补到课，那就是一样不会哦。那如果不熟或是不会，你等一下下课可以问我哦，好不好？啊，我们先休息一下。我们回去有补带吗？有知道我没有成立社团哦。